大家还记得这闸机里面半个路由器吗？他们这边又全体断网了，原为又是哪里接了环路或者小路由干扰，但是我越修到后面，这故障越解释不通了。我也是头一回见到这种情况，为了能保留更多的细节，这期就有点漫长，所以大伙准备花针瓜子，看看我这期遇到了什么新故障。怎么又断网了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那根电跳闸了。跳闸了？啊。电我也修啊。我发现它跳闸，办公室容易断网了。跳闸跟断网有什么关系？我不知道啊，所以我就觉得奇怪。但是问题是很巧的是，每次它一跳闸就能断网。我看一下吧。我看一下 IP 地址。以太网网络和共享中心。以太网2。详细信息169啊，那就是线路的故障了。全部都这样吗？去看一下吧。没有，是总机房。总机房啊，没有在下面。不然我看在这边吧。以太网，哎，这系统好难受啊。11是不是？对，Win11，我直接用命令查的。命令查。IP config 也是169，那就是全部都是线路故障了。线路故障没？我去总机房看一下。路由器是亮的，那没问题。主交换机也是亮的，那也没问题呀。插上去试一下。但是你这交换机有点闪，完了，可能是环路。169，所以的话应该是环路导致这获取不到 IP 地址。就是要手工改 IP。手动改 IP 没用。还要自己会才行啊！现在真的有力，天天改到我。具体哪条环路还是得拔线。又来了。我想。分好了，反正也就换了那2个，就上面这里那2个分出来，下面的就不知道了。拔吧。你拔吧。也没得选了，1、2、3，把这3条拔了，接上去看一下网络能不能恢复。这个是外网嘛？这不恢复了吗？那就环路了，还是有人碰了，这怎么行 ？IP 是多少？.0.1。拼地址，拼空格192.168.0.1空格杠 T。拼通了。这个你应该会啊。会啊。那你来啊。我不来。这个没问题。那就这一条，这条写的1楼。没问题。1楼也没问题。还是2楼的，我看看这条就要这条了，看一下吧。好，延迟了，不动了。没有啊，还在动啊。它这回环路影响没那么大。不动啊。我全插了。我觉得我们这里就是个试验站点。喂，全插了，不丢包啊？好样的，更奇怪的事情出现了。到了这里就是这个故障可怕之处了，我啥也没动，就把它插了下网线，网络貌似就全部恢复了。现在连拼的延迟也都恢复了正常，所以我就测了下网速，看看有没有网络进来。有网啊，你们这摆照的专线。奇怪，刚刚那个
没事，能找到原因。我不会就这么拔插一下就好了吧？但是这样的话，以后可能大家都是这样子再过来拆。应该是有环路，我看的。肯定啊。没有，刚才拔了。喂，不会趁我过来的时候它就好了吧？然后这样的话，那以后你要多买它了。不止2看了。其实到这我也摸不着头脑，网络貌似就真的都正常了，到底出了什么事情？这也把我搞懵了。抓包试一下。当时我抓了几分钟的包，然后大概看了下捕获的数据，平均 PPS 也就63，每秒的比特连1兆都不到，这并不像有环路，所以当时我也不清楚这到底是什么故障。至于这20地址的 TCP， 则是我电脑发出来的，所以也不存在有什么问题。那眼下只能上去看一下他们电脑网络有没有恢复。没有，还是拿不到地址。这故障挺奇怪的，网络都恢复了，他们仍旧是拿不到任何地址。直到我回到机房一看，不但拼出现了异常，就连后台也进不去了。看来还是哪里出了问题，所以我只能重新拔线了。这一条拔了，拼没有恢复，那接着下一条。这条拔了，拼也没有恢复，那只能拔最后一条了。拔到最后一条，拼貌似就恢复了。那时候还以为找到了原因，但是没过多久，拼它又超时了，所以就让我搞不清楚这3条到底哪条出了问题，或者可能都有问题。但是报文中又没有任何环路的迹象，都正常。但是拼的数据，这也太不正常了吧？关键还是傻瓜交换机。大伙可能不了解，傻瓜交换机遇到这种故障，就算抓包检测出有环路，你也不知道是哪条存在环路，所以解决起来特别棘手。关键现在数据包确实没有环路的迹象，这就让我一时犯了难。后面我就把了网线接到路由器上，看看这样拼有没有丢包。居然接在路由器上还是拼不通，看来故障仍旧存在。眼下除了拔线，就没有什么更好的办法了。不正常。正常了吗？还是不正常。那和这条关系不大。这一条呢？也不正常。这一条呢？大伙有没有印象？我每次拔了最后一条，拼就基本都恢复了。但是迷惑人的是，我把它接回去验证，你半个小时都不一定能丢包。这个故障时好时无的，是啊，现在又正常了。那不能每一次一出问题就立马叫你吧？我就怕你等回来的路上它又好了，那我怎么整？那这个的话又感觉不正常。对，按理来说这种是不正常的，不可能说时好时不好，可能是说现在就看不出什么故障。但是现在也不能用啊，我上了网，现在也不能用。楼上也不能用。网上还没有，你现在还没有把网连回去。现在我这里网络是正常的，但他们说楼上还是不正常，所以我就去楼上看了下，确实还是没网。就是没有啊，但是你下面是好的，就很奇怪。下面是好的，是吧？所以这故障就非常的奇怪，很像环路，但是又不是环路。后面我回到1楼就发现，电脑拼又出现了异常，不但出现了丢包，而且延迟也偏高。当时我一直怀疑是最后那条线有问题，所以我就优先拔了它。拔了，果然拔了最后那条，拼立马就正常了。看来就是这条线有问题了。
但具体什么问题，我得上群里看看它是接的哪个设备上。往外走是吧？出去外面。往上走了，去2楼看一下吧。其实整个找线过程还是挺久的，所以这边我就跳过了。最终我是在这家机找到了那条网线。这里肯定都响啊，这个要调节的，我可以调那个灵敏度的，这条。交换机也没问题啊，电脑来查一下吧。还是那条就是我电脑接上去的网线，这回电脑是拼不通的。我也看了下灯，灯也没有出现什么明显的环路，所以只能一条一条的拔，看下拔到哪条拼才会通。不知道是运气不好还是网络恢复慢，直到我拔完了网线，拼才恢复正常。正常了。接着我又一条一条的接回去，看它接到哪条拼才会断开。没想到我后面全部接上去了，拼一直都是正常的。可怕就可怕在它现在都是正常的。线路插完了，抓包也抓不出来。那你这边应该能上网了吧？啊？还是不行？不用了，那不用管了。这里有一条灰色线，一会儿我再检查。我觉得下次也要来这里之前要做好。哇，你现在还没断吗？这故障确实没有什么好的排查方法，只能耐心等拼丢包，你再去拔线，拔到哪条拼恢复了，就重点查哪条。断了，现在可以拔了。后面的过程也是非常的漫长，拔了一条又一条，最终拔到了最后那条，拼才正常了过来。最后一条就正常了。这运气，这条是干嘛的？先做个记号，这些全部插上去。全部插完了，就留着这条。现在应该正常了吧，美女？可以是吧？可以。所以啥问题？我也不知道。这都是要人命的。现在终于能确定是这条线的原因了，它另一头到底接了什么东西，导致网络如此不稳定？所以我就上群里一路顺着网线找了过去。这根，对，奇怪呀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就这根。这么精准，又来了，又是那么精准。但是理论上它不会影响网络啊。我不太明白，这路器插的万口为什么会影响整体网络？这黑色线是接电脑上的，当时那电脑也没有开机，于是我电脑就接上路由器，看下是什么情况。但是接上去后，电脑完全没有任何的 IPv4，看来这路由器有问题了。当时我就把这路由器给拆了，它网络就都恢复了正常。那时候我打算带这路由器回去研究，但这路由器并不是他们的，有点不好做主，所以我就没有带回去了。我也是头一回遇到路由器能让网络断断续续，好在故障已经找到了。好了，本期就到这里了。